只见猎狗二哥鬼鬼祟祟地躲在一棵大树后面，一脸猥琐的样子，不知道在看什么，嘴里的哈喇子都快耷拉到地上了。是什么让二哥如此心急？我们接着往下看。这是一群小鸵鸟，今天是他们刚从蛋里面出来的日子，显然二哥盯上的就是他们，似乎一口一个小鸵鸟，吃起来非常不错。但鸵鸟夫妇显然不会答应，他们辛辛苦苦孕育自己的孩子，好不容易才把蛋孵出来，尤其是他们的孩子那么可爱，此时正好奇地围在妈妈身边，不断用萌萌的大眼睛观察这个新世界。看到自己活泼可爱的孩子，鸵鸟妈妈此时眼里的慈爱都快要溢出来了。鸵鸟爸爸也鼓励地看着正在努力破壳的小鸵鸟，一家几十口非常的和谐。此时的二哥也用充满爱意的眼神看着这些小鸵鸟，比鸵鸟他妈还过分，那副饿死鬼投胎的样子似乎已经迫不及待了。不过大长腿鸵鸟可不是什么小角色，虽然看着不怎么行，但也不是猎狗能对付的，因为猎狗的掏肛绝技根本掏不到1.8米那么高。看看鸵鸟那1.8米的大长腿，走起路来跟超模走秀一样，而且也有一套拿得出手的绝技，那就是他们跑起来能达到每小时70公里，体重也能达到150公斤，随随便便发育就2米3米高，即使是狮子猎豹也没有10分的把握能猎杀它们，更不要说猎狗了。二哥可能也知道自己一只狗干不过鸵鸟，但又不想就这样放弃，于是狗脑子一转，当即决定给自己找几个同伙，直接找到了附近的猎狗群。只见二哥一阵摇头晃脑，竟然露出一副慈眉善目的表情，屁颠屁颠对着一众猎狗，仿佛在说走一起去干一票大的。其他猎狗觉得不错，已经2天没掏肛了，一时技痒，正好去活动活动筋骨。随后二哥一脸这次稳了的表情，兴冲冲地朝鸵鸟一家走去。看到猎狗大摇大摆的架势，鸵鸟妈妈被吓得给鸟爸来了个小鸟依人。鸟爸作为家里的顶梁柱，绝对得立起来啊！于是鸟爸吩咐老婆将孩子护在身下。看到老婆孩子已经准备好了，当即甩开膀子就要开干，一双眼睛狠狠地盯着猎狗，仿佛在说：区区几只猎狗，平时为非作歹也就罢了，今天你们狗胆包天瞄上我们一家，既然敢来，那就让你尝尝爷的厉害。随后迈着1.8米的大长腿，直接冲向猎狗群。猎狗群看到要对付的是这个长腿欧巴，直接撒开腿就跑。二哥看到自己的同伴走开，还以为这是他们的战术，于是一狗当先主动上去迎接鸵鸟。鸟爸看到这也彻底明白了，这只狗绝对就是始作俑者，大长腿直接冲向二哥，一副要踢死他的架势。二哥看到这一幕也有点虚，正想回头叫队友，结果回头一看，队友都跑远了。此时二哥才明白过来自己是被卖了。眼见着鸵鸟直接冲他开大，二哥也想开溜，无奈根本跑不过鸵鸟，直接被鸟爸干翻在地，还险些被踩成肉饼，最后只能跪地求饶，仿佛在说：鸟哥，我错了，您大鸟不计小狗过，饶了我吧。鸵鸟见二哥都已经这样了，就没有再继续攻击，只是让他赶紧滚。随后二哥就麻溜的滚了，差点就完犊子的二哥非常生气，队友竟然出卖他，一张狗脸也没有了精神。已经走远的猎狗群齐齐的回头看着这个傻蛋，也很纳闷为什么有狗将鸵鸟当成目标，不要命还想带上我们，看我们回去不扇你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欢迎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